患者经单侧的右侧关节盘前移，而在患者开口的时候，关节盘是回到了髋骨的上方。So this is a case of unilateral disc displacement with reduction. Yes, with reduction. You can see it here. When the pulse is closed, the disc is anterior to the conduct. And when the patient opens the mouth, you can see the disc is above the conduct.This is actually not quite normal because the patient is opening his mouth too much wide. The condyle is actually leaving the fossa. So it means the posterior attachment of the disc is very loose. That may cause the disc unstable position, leading to the disc displacement with reduction.那么临床检查我们发现，这类患者的开口度多数是比较大的 ，because of the posterior attachment is very loose, so the muscle opening is very big actually. And 在临床上呢，我们可能除了关节弹响以外，并没有发现任何其他的指征，而且这种弹响的声音越响越明显，我们治疗的效果也会越好。The click will be very clear and very loud. That means the treatment outcome might be very good. 这类患者呢，如果脸型是一个二类的面型，尤其是二类低角的，是非常适合我们采用头垫或者功能矫治器进行下颌前导来调节它关节的位置的。So we use functional appliance to advance the mandible of the patient, thus the condyle will capture the disc and remain the disc.In a normal position. So this suits the class 2 malocclusion combined with disc displacement with reduction. 从表格来看呢，这个患者是很深的深骨骼，从正面几乎看不到他的下前牙，然后覆盖的距离也是比较远，是8毫米的深覆盖。这个也是一个有利的因素，因为患者的下颌前移的量越大，下颌骨髁突对于这个关节盘控制的力量也就越强。We would like to see this kind of big overject, because the more we advance the mandible, the stronger our condyle can control the disc. 同样，这个患者有二类的磨牙关系。总结下来呢，就是我们非常希望看到这种可复性的早期关节盘移位，同时伴有二类的错合，下颌后缩的。那么这个时候，我们把它下颌骨拉到前面，把它髁突拉到关节盘的前下方，就能利用这个髁突前伸的力量来控制住关节盘的位置。那么，我们希望通过一个无创的治疗方法，同时能够改善患者的面型和咬合关系，然后达到我们治疗关节和改善患者脸型的目的。在正式开始治疗之前，我们首先在患者的口内根据患者的咬合关系制作一个蜡块，确定一个治疗性的合位，并且让患者带着这个治疗性合位的蜡块再次做磁共振检查，来确认是不是关节确实得到了复位。Before we make a splint or functional appliance, we usually make a vital registration using wax, and then we ask patientto wear the wax and take MRI scan again to confirm if the disc is in its right position. 那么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它不仅关节盘回到了正常的位置，同时呢，后上间隙有一个明显的增加，髁突从关节窝的后上位移到了前下位。髁突向前移动的距离越远，那么我们髁突对这个关节盘控制的效果就越好。So we can also see there is an increase of the posterior space.这个是我们为这个患者最终制作出来的一个颌垫，然后呢，我们在治疗过程中逐渐调磨后牙去颌垫的厚度，于是呢，患者的磨牙就逐渐伸长，逐渐间隔。We gradually grind the splint to allow the lower molars to grow upward.
当最终这个核电已经很薄很薄的时候呢，基本上这个治疗也就达到我们的目的了。当患者这个时候患者取下核电来，我们可以看到患者的脸型有了明显的变化，患者的颌部向前移，面下三分之一高度增加。在进行磁共振复查呢，我们发现关节位置、关节盘的位置还是很好的，而这个时候在颌部的后上也看到了一个少量的新骨的形成，在这个位置一个新月形的新骨。This treatment lasts 1 year, and after 1 year, we can see there is very much less joint space, and also there is new bone growing. It's like a new, it's like the moon, the shape of a new moon. 这是他新骨的位置，是浅红色标志的区域。但是这个患者今年已经是25岁了。So this patient is 25 years old.When he came to us, 25 years old. So the regeneration of the tonsil is very active, even in adult. So we do not expect so much bone growth as the teenagers, but we can still see there is remodeling. And also there is remodeling of the fossa. We just can't see it so clearly as the tonsil. But there is remodeling of the fossa. So the joint space decreased because of dental alveolar change and because of.New bone growing both on condyle and the fossa. It's very important. 那么患者在这个时候摘下颌电，我们可以看到双侧的后牙有很轻微的接触，前牙区维持了一个正常的前腹和前覆盖，但前磨牙区有少量的开合。这个时候我们建议这个患者呢是继续马上跟进一个正畸的治疗。我们通常是通过这种双期的功能矫治器加正畸的治疗来稳定最后的疗效。但是呢，这个患者他因为很多患者因为考虑到，就是外地的或者是工作之类各方面不方便的，他们有可能就让他自行调整了。那么自行调整的结果是什么呢？待会儿我会向大家展示的。那么治疗刚刚结束的时候，做一片检查，患者的下颌骨明显的向前移了。一年以后，患者回到我们这里进行复查，没有经过任何的正畸治疗，患者的前磨牙区。已经建立了咬合接触，前牙区的腹颌覆盖比治疗刚结束的时候稍有加深。那么这个时候关节的情况是什么样的？那患者的脸型，他稍微有点胖起来了，所以脸型变化不是很明显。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到关节盘的位置在这里，关节盘的位置在这里，双侧的关节盘的位置都很好，颌突后上的这个新骨还是很明显的。之前的这个旧的影像逐渐在消失。So now, this is one year after the treatment. The patient has been taking off his splint for at least 1 year. And now we can see the double contour is fading away. But we can still tell that there is new bone growing because of our treatment. And the joint and the disc position is quite stable.我们纵观整个治疗的过程，从一个很深的二类的深腹和深腹盖，到最终我们建立一个中性的磨牙关系，以及打开前牙咬合。那么同时呢，我们看到移位的这个关节盘的位置是恢复到了正常的位置，同时颌突的后上呢有新生的骨质，关节间隙的变化呢也从一个很大的后上间隙逐渐恢复到了一个正常的盘后区厚度。一致的这样一个关节间隙。那么通过测量，我们发现患者的颌突高度增加了大概2毫米。那么这就告诉我们，二类的患者腹盖比较大的情况下，我们是可以考虑通过颌电配合正畸治疗来治疗可复性关节盘移位的。那么稳定的咬合关系和盘颌关系之间呢，它和正常的盘颌关系，这两者是相互促进、相辅相成的。但也有一些情况下，我们建议患者做正畸治疗，然后患者在我们这里积极矫正的，这样的结果呢会更好一些。这也是一个可复性关节盘移位的患者，我们给患者带了复位颌电，然后经过调磨，后牙间合的时候，我们发现这前牙有一些过度的打开，
因为本身这个患者在治疗前他的腹部覆盖就是比较浅的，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强烈建议这个患者进一步进行正畸矫正，那么我们给他全口装上了固定矫治器，然后在前牙区进行舌质上的牵引。治疗结束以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患者的后牙咬合、前牙的腹部覆盖都非常的理想。谢谢大家，这个就是可复性关节盘移位的治疗。那么，相信大家经过了这一天的课程，因为我也反反复复的站在这里，当中有我们老师们对于手术的精彩的讲解，那么大家一定感受得到。颞下颌关节疾病的治疗，它的不管是自然转归也好，盘复位治疗也好，它和颌骨和脸型和咬合的改变一直都是息息相关的。首先我们简单的回顾一下今天我们都看到了哪些东西。关节盘移位会导致退行性的关节病变，骨关节病，髁骨高度降低，但同时呢，除了骨关节病以外，生长抑制也会影响到下颌骨的形态和面部的对称性。通过动物实验以及正畸方面的大量的临床证据，这点现在已经得到了证实。我们发现在我们的病人中，单侧的青少年关节盘移位的患者，其中有72%都患有面部不对称畸形，这个诊断标准是髁下睑偏斜大于2毫米。那么我们对单侧颞下颌关节盘移位的患者进行随访观察呢，也发现患侧的髁骨高度降低，与此同时呢，健侧的髁骨高度仍然有少量的增长，从而进一步加剧了这些患者的下颌骨的不对称。那么就像这个展示的一样，患者的下颌骨会向患侧旋转，髁睑偏斜增加，下牙列中线偏斜增加。那么与此同时，在双侧的关节盘移位患者中呢，我们发现下颌后缩的二类患者占的比例特别的高，而我们关节盘移位的患者中，三类的患者比例相对来讲就比较少了。当然了，做了关节手术，包括今天早上我所展示的病例，包括今天我们看到的 live surgery， 它都告诉我们，在关节复位手术以后，牙齿咬合会有一个明显的变化，也就是盘移位会导致牙颌面的变化，同样盘复位也会导致牙颌面的变化。有很多时候我们需要通过颌面和矫正的方法来辅助稳定我们下颌骨和关节盘的位置。总体来讲呢，建立一个联合的关节型颌骨以及咬合的综合诊治程序是非常重要的。下面我向大家介绍一下我们这里的一个诊治流程。首先，第一步，我们需要进行一些早期的矫正，但有一些特殊的错颌的时候，比如说这个非常深的一个二类闭锁型深复颌，它上前牙内颈的量太大了，那么就导致它的下颌骨被上颌限制在一个后上的位置。这种情况下是关节盘移位特别高发的一个情况，也是我们做了关节盘复位以后特别容易复发的一个情况。那么术前我们考虑给患者的上颌进行矫正，纠正的上前牙的牙轴，那么来减少它髁突向后上的压力。同样的，在尖牙区和前磨牙区如果有比较明显的内倾，和上前牙内倾一样的，它会导致一个咬合早接触。这类患者呢，通常会表现为下颌后缩、二类咬合关系，同时呢，它的前磨牙区牙弓非常狭窄，这样会给下颌的位置造成一个非常非常不稳定的因素。那么在治疗前，我们需要对它的上颌骨进行后弓。Also, there is inclination of the premolar and canine. In the premolar and canine area, there is palatal inclination. So, we have to extend the arch before surgery. Otherwise, there will be early contact, and the occlusion will be very unstable after the surgery.特别牙的严重错颌在术后也会对我们的下颌骨的位置造成严重的干扰，因此我们
在必要的时候要对它进行适当的矫正。这个就是一个上下前牙比较内倾的患者在术后表现出来的咬合位置，今天上午的 PPT 我们也看到了类似的表现。这个是因为我们科突的后上间隙增加所引起的，这个我就简单过去了。那么第二步呢，当我们解决了一些术前需要解决的主要问题以后，当然这个是越快越好的，通常我们只要花3到4个月的时间来简单的解除一下上颌骨对下颌的限制，那么马上要进入关节盘复位的阶段。因为自然观察自然转归的情况大家也看到了，拖的时间太长对于患者的治疗是不利的。这是一个不可复性关节盘移位的患者，非常典型的关节盘不可复性前移位，然后在开口的时候有折叠。在术后呢，关节盘回到了一个正常的位置，关节盘的位置。同样的，我们可以看到虚线所示的是之前科突的影像，而这个红色的区域都是这个患者在术后所新生的骨质。这个现象在我们所有的病人中，我们发现68%到86%的患者都有不同程度的新骨改建，但越年轻改建的效果越好，但是成年人即使在20几岁也会有一定程度的新骨生成。这个量的新骨生成当然会对我们的咬合对我们的脸型都产生重大的影响，所以我们进一步要去诱导它，我们希望这种改建往有利于我们患者的美观和咬合稳定、关节稳定的方向去发展。这个病例今天上午大家已经看到，我简单的跟大家过一下：下颌后缩、下颌偏斜，那么术后进行功能矫正器，然后双侧科突都看到了明显的新骨生成，然后脸型有了很好的变化。这个病例呢是一个同样的下颌后缩，咬合很深。在正面呢，我们几乎看不到患者的下前牙了，然后双侧的磨牙关系都是二类的，牙弓非常的紊乱。磁共振检查发现患者双侧都是可复性的关节盘移位，那么在这种情况下，我们考虑给患者进行保守治疗，给患者用功能矫治器进行下颌减短。在这个患者，因为他前牙的覆盖很深，下颌前伸以后，后牙垂直向打开的量非常大，所以我们选择了 Triplock 矫治器。但治疗结束，患者后牙间合，青少年做功能矫治器的结果往往比成年人的结果会更稳定。治疗结束后，患者下颌骨的位置前后进行投影测量，并且重叠，我们发现绿色的这部分是我们治疗后的下颌骨的位置，下颌骨前伸的支点位置帮助我们控制了关节盘的位置，是吧？这是在治疗后的关节盘的位置，右侧的闭口位、开口位，左侧的闭口位、开口位。这是一个非常非常正常的让人看着觉得很舒服的关节盘位置，同时在它的科突后缘每一侧大概都有2毫米以上的新骨生成。对比治疗前和治疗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科突形态的变化，左侧因为后上前面稍微有吸收，左侧的新骨生成的量还要大一些。那最后呢，简单的提到一点，就是如果这个患者牙颌面畸形比较严重的情况下，当他比如说下颌偏斜、上颌颌平面 canting 很严重的时候，而且是成年人的时候，我们除了要进行关节盘复位以外呢，我们还要考虑进行正颌正畸的治疗。总结一下我们这个青少年关节盘移位的流程，首先我们通过磁共振检查发现这个患者的关节盘仍然是可以保留、可以治疗的，那么我们看决定是否需要介入一些早期的矫正。之后呢，我们给他换关节盘进行复位，不管是开放性手术也好，毛部手术也关节镜手术也好，或者是功能性矫治器的非手术治疗也好。同时呢，我们解决了患者比较轻微的牙颌面畸形，轻到中度的牙颌面畸形，是通过这个功能矫治器以及后续的固定矫治来完成的。谢谢大家。还有一个，好的。就接着把后面一个也讲下去了。The next topic is about orthognathic surgery. 因为我们
关节盘移位的患者中，尤其是成年患者中，很多有比较严重的牙颌面畸形。那么很多时候我们要考虑对他也进行正畸正颌的手术治疗。这个主要呢，我们现在是有三个流程。一个呢是surgery first， 首先我们把正颌手术和关节手术一起先做掉。还有一种呢是分期的治疗。这个今天呢，我主要向大家谈一下这个同期治疗是怎样的一个过程。分期治疗的话呢，因为和传统的流程大体上还是比较类似的。首先看一下我们的治疗原则。当我们发现一个成年人患者他的关节盘移位仍然可以保留的时候，我们考虑给他进行关节盘复位，同时呢他有中到重度的牙颌面畸形，并且是一个18岁以上的患者，我们考虑两个手术都要选择。那么是不是一起做呢？有以下几个条件。首先，如果患者的咬合关系是比较稳定的，我们可以直接考虑给患者做正颌手术以及关节手术同期，后面需不需要矫正不一定，到时候再看吧。如果患者的咬合关系不稳定，但是关节盘的性状还可以的，我们给患者先进行正畸的术前准备。这种正畸的术前准备常规时间不可以拖得太长，否则的话呢，就要考虑先把关节盘复位做掉，分两期来解决。那么还有一种呢，就是先做关节盘复位，因为当患者如果一上来他的关节盘形状就已经比较差了，那么比较紧急的情况下先把关节盘复位，后期我们再根据他牙颌面畸形的情况去设计治疗方案。小年龄就是我们等前面那个地方。这是我们手术方案选择的一些适应症。那么正颌手术呢还是比较常规的，主要是出现的这几个问题，包括下颌骨的不对称、下颌后脱、上颌骨和平面偏斜、上颌前凸或者上颌后脱，然后克撑型。关于颞下颌关节手术盘复位手术的适应症，今天上午和下午关节盘关节镜和毛布大家都已经了解到了。下面向大家介绍一个单纯下颌双侧矢状劈开手术的病例，同时我们给患者进行了关节镜下关节盘复位。患者主诉是左侧关节区疼痛，同时伴有下颌偏斜，已经10余年了。我们临床检查发现患者下颌偏斜大概10毫米，同时两侧的下颌角有明显的向患侧旋转，这个和我们随访观察的结果是一致的。我们强烈地认为这个患者下颌偏斜是因为左侧的关节盘移位、髁骨吸收所导致的。术前我们给患者进行了术前的牙齿的准备，因为他上颌和平面有少量的偏斜，于是我们通过重视支抗来改善上颌和平面偏斜，双侧的尖牙和磨牙调平。这个时候患者的下颌平面仍然是偏斜的，那么我们这个时候就可以开始给他进行正颌手术的准备了。术前可以看到在右侧，也就是伸直比较长的这一侧后牙区有一个明显的开合，而在移位侧咬合高度还是比较低的。手术前患者复查磁共振的片子，发现关节盘不可分性前移位，但是关节盘的形态还可以。在这里提醒大家一点，如果说患者的关节盘形态还可以，我们准备同期手术进行术前牙齿的准备。首先最好不要超过1年的时间，其次呢就是每半年左右最好能给患者复查一个磁共振看一下，因为我们发现半年左右呢患者的关节盘形态可能就会有比较明显的变化，如果发现有变化的话及时提前做关节手术，就不要一定要强求同期手术治疗。There's a reminder, if you are trying to do a simultaneous orthognathic and TMJ surgery, sometimes you need orthodontic preparation before the surgery. It shouldn't last much too long, otherwise the disc might be deformed. When you do the orthodontic preparation, we suggest that you check the disc condition every half a year by MRI examination.
Otherwise, when you finish the orthodontic preparation, you might already lost the best opportunity to reposition the disc. Yeah. 然后我们给患者进行右双侧的视床劈开，我们去除过长的这侧生殖多余的骨质，术中患者的咬合和我们理想中的咬合基本上完全一致。我们纠正了患者下牙的中线，纠正了下颌的平面。那么同样的，这个稍微有点不清楚，我们也是用了一个薄薄的颌垫在这里，帮助我们稳定下颌骨的位置。这和我们常规在关节镜术后用的颌垫稍微有一点点不一样，就是它会更薄一些，它主要起到一个控制的作用，不希望通过它来调整。So we also use the split here. This splint is a little bit fading away, but you can see here. We use this splint to control the position of the disc as well. It's a little bit like what we done after the arthroscopy surgery. 术后可以看到患者这个关节盘的位置，哎，这个黑色的地方我认为应该是关节盘的缝线。在术后三个月，这个时候关节间隙稍微比之前有点大，因为我们给患者带了一个很薄的颌垫。The joint space is a little bit expanded because of the splint I inserted in her mouth. 术后三个月，患者的脸型还是很满意的。术后一年，我们已经结束了所有的正畸治疗，然后患者对这个结果也是非常满意。术后一年的咬合非常的稳定。这个时候呢，我们就总结了一下整个流程，我们对比了一下术前我们的手术方案设计和我们手术结果。我们发现的是，下颌骨整体重合的效果非常好，但是有一个误差比较大的点，就是这个做了盘复位这侧的科突。我们换个角度来看一下，这一侧的On the left side where we have done the disc reposition, we can see the ribbons is going much more downward than what we have planned. This is an important lesson for us. It means after the disc reposition, the position of the ribbons has shifted. It's not like what we see before. So if we do a double jaw of the genetic surgery, we should considerto put the disc back after we make sure where the maxilla should go. Okay, the next case we'll show this. 那么通过这个病例，我们就发现，在这个关节盘移位这个步骤放在什么位置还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点。那么接下来给大家看一个我们开放性关节盘复位加双颌手术的病例。这患者是一个23岁的女性，主诉是下颌偏斜，同时张口受限，左侧关节盘，左侧关节区疼痛。我们发现他的这个下颌偏斜更严重一些，同时上颌有个明显的 canting， 然后双侧的下颌角也有水平向的不对称。但是患者的咬合很稳定，这个是长期代偿所导致的结果。那么我们决定给这个患者进行一期的手术 ，surgery first。术前呢，我们看到患者的双侧不可复性关节盘移位客突的移动度明显受到了限制，这个是我们给患者设计的手术方案和术中执行的情况。一定要先做上颌的手术，因为从上一个病例告诉我们，如果先把关节的手术做掉了，下颌骨的位置就不一样了。所以上颌的手术要在我们动它的关节之前，先用一个稳定的下颌骨来确定下颌，之后我们再进一步进行关节盘的复位。这是一个开放性的关节盘保护术，暴露一个移位的关节盘前附着松解，然后复位缝合。术后有一点点的后矫正，术后7天患者的样子，术后4个月，术后11个月，接近1年的时间，效果非常的稳定。刚做完手术的时候，一样的，我们用一个薄薄的合板和少量的牵引来控制下颌骨的位置。那么在术后1年的时候，我才放心地拆掉了他所有的口内的固定装置，
这个时候仍然大家可以看到咬合关系和之前几乎没有变化。术后一周关节盘的位置，四个月，同样我们比较了一下我们手术方案设计以及最终随访的 CT 结果，也是发现它的上下牙弓重叠性都非常好，只有在这一侧的磕突，在左侧关节盘复位的这侧磕突有少量的下降。也就是说在双合手术的时候，一定我们要按照这样一个顺序，当下颌骨稳定的时候，因为如果是磕突突发性吸收下颌骨位置不稳定，我们要另外有其他的 protocol。 但是在这类的患者，首先我们先做上颌手术，然后我们把关节盘的位置放回来，之后再通过双侧的时装劈拍来消除它生肢位置改变所造成的影响。那么我们是不是同样可以用关节镜来实现这一流程呢？这个患者的下颌偏斜可能要更严重一些了，就是在之前那个 PPT 里大家看到的这个面孔，它的下颌偏斜13.5毫米，同时上牙弓的不对称，上颌牙弓水平向和垂直向的不对称都非常严重，上颌骨的 canting 3.5毫米，很大的前牙区 canting，双侧的垂直向差异达到了6毫米，下颌牙中线偏斜5毫米，术前患者的咬合，双侧的不可复性关节盘移位，单侧的左侧的不可复性关节盘前移位，这是术后一个月时候患者的变形，术后9个月，这个是患者术前和术后咬合关系的对比，我们可以看到患者下颌中线的改变，双侧磨牙关系的变化。现在这个患者也同样结束了他的正畸治疗，双侧的磨牙关系、前牙骨和覆盖都非常的稳定，中线的位置也是很正的。患者一个月时候的磁共振，6个月时候的磁共振，现在6个月多一点点，我们已经给他拆掉了所有的矫正器，结果令人感到还是蛮欣慰的。那么总结一下，首先是我们采用数字化设计的方法来进行手术方案的预计，误差呢会有一些，但是误差还是蛮小的，就包括术中可以给医生提供很精确的预先结果的数量的这个量，从而减少最大程度减少了尤其是上颌骨在做 decanting 时候造成的骨损失。然后同时呢，这个手术的顺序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点，首先上颌，然后呢关节，最后下颌。然后当然我们不能忘了最重要的一个点，就是我们一定要在手术以后稳定住患者的关节以及下颌骨的位置。谢谢大家。